我们先前呢已经介绍了，可以从 Premiere 直接呢联动到 Audition 来针对声音进行特殊的效果的处理。好，那我们之前在介绍在联动的时候呢，其实不用特别把两个这个软体打开，其实呢可以在 Premiere 里面的音轨上按右键，然后就直接 Edit Clip in Adobe Audition， 我们就可以直接启动了这个 Audition 来进行声音的效果处理。那我们也在先前呢先试完了几个有趣的效果，包括了 Distortion， 包括了这个 Echo， 这个都是还蛮常见的。那我们也试着呢，我们可以把这个声音的这个音量呢，先把它做增益的调整，然后呢，会让我们在做这个效果的时候，起码这个音量呢是在一个适合的一个音量的位置这边哈。那我们接下来要来继续介绍一些有趣跟好玩的声音效果处理所以呢，我们现在首先还是一样来到 Effects 这个下拉式的功能选单页面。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是 Time and Pitch 这个功能选项里头的一个 Stretch and Pitch。那 Stretch 呢，这个功能呢是所谓的拉伸。好，那各位可以想象，就是说，我们把一个声音呢，按照这个时间要拉长啦，或者是压缩把它变短，都会造成这个声音上面有一个很有趣的改变。那 Pitch 呢，是把你的音调做高或低的调整哈。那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大家可以能懂。譬如说，我们把 pitch 调高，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声音呢变得很像这个花栗鼠，或者是很像这个小朋友这种很尖锐、很尖嗓子的一个效果哈。那这就是这个 pitch 的效果。好，那这个效果做起来是怎么样子呢？我们等一下就可以来试听看看哈。不过呢，在这边先提醒一下大家，效果一开始真的都不要做的太的强烈、太大哈，因为它会跑 render， 其实有时候会跑很久。那有时候呢，跑太久，这个效果做出来又不是自己所期待的，那就会不是那么的理想哈。好，那我们先来做一下，在 Stretch 呢，我们把 Stretch 就是拉伸做到150%，也就是说呢，它的时间长度呢，会变很长。然后我们现在打了数字之后呢，我们在下面这边呢就可以看到呢，我们的这个Audition 已经在进行 render 了。好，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发现，它 render 跑完，我们来听听看这个声音。父母对未成年。好，现在呢他在跑这是原来的声音那我们来听一下他跑完的这个声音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好，所以呢，刚才我们已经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在做这个效果的时候，如果一下子我们就把它做得非常的大，那其实基本上在跑这个画面的时候呢，会觉得我们要等很久，然后呢，效果也不容易马上听出来，或者是效果做出来很可能会变得很可怕哈。所以呢，建议大家一开始我们先把我们在做调整的时候呢，先做局部的调整，或者是比较小范围的调整。那这样子呢，第一个大家不用等太久，也可以知道效果大概是够不够强烈了这个样子哈。好，那当然如果你不喜欢做出来这个效果，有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就是第一个，我们回到原来这个数值这边，把它恢复到原来的这个倍数一个参数的倍数。那又或者呢，我们是可以到 Edit 的这个地方，直接呢去做所谓的暗度，好，去做所谓的暗度。那做完暗度之后呢，当然我们就很快的可以看到我们的效果全部都是会归零的。好，那这个呢是我们不管在做这个distortion 还是在做 echo 啦，还是做我们现在正在做的这个 stretch 等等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大概呢都会要做一个比较小心的评估哈。那当然随着我们的经验越来越多，越来越丰富，我们后来就会比较接近说 OK， 在这个什么的情境之下，我这个效果的这个参数值应该要设到什么样的程度才会是比较理想的。好，我们来听一下底下的效果。年之子女有保护及教养的权利与义务。对于未成年子女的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好，各位其实这样听下来就有点觉得这感觉上好像讲话有点老态龙钟，对不对？好，那如果你希望它这个效果更明显一点，当然你就可以把这个 Stretch 的一个
百分比呢，这个参数值再设高一点哈。那如果没有的话，好，那我们就是要再做调整。好，那我们现在为了这个效果上的继续示范，我们就先暂时不要使用这个效果，我们先把它 close 掉。好，那我们接下来来让大家试一下。好，另外一个不同的效果是 pitch。好，那我们这边呢改成是100，那这个 pitch 呢，我们这边呢，我们往上调整，好，到了这个10左右，因为刚才跑的有点久，我们这次呢先不要跑这么多，我们先让底下的 render 再来跑一下，我们把 strange 呢调回到原来的速度，也就是说我们没有做特别在时间上做一个压缩或者是拉长的动作，可是呢我们在声音的这个痛调上面去做调整。那通常呢我们做这个痛调调整呢，也是说如果说有时候我们希望他讲话有一个很可爱的或者是很独特的一个这样的痛调，我们就可以参考这样的一个模式。那如果我们想做出譬如说比较老生一点，或者是声音比较低沉一点的哈，那我们的 pitch 呢就是往负值的地方去做调整。好，那负值的地方去调整，你就可以听到这个声音会忽然间降到比较低、比较可怕的声音哈。那这个通常就是说，如果我们要是装男生的声音啊，装老人的声音啊，可以这样子去参考使用。那相反的，如果我们要想做出小孩的声音、女生的声音那种比较尖锐一点点的，我们在参数的设定上面就是往正值往正值的地方去做。那一样一开始在设定参数的时候，请大家不要把参数呢设定的太大，好，那要不然它在跑 render 的时候真的会跑很久。OK， 那我们现在呢大概让这个 render 跑到一半左右，那我们稍微等一下我们就可以来听听看使用了这个 pitch 的效果之后，大概会做出什么样子的感觉来。好的，那其实我们刚才有就觉得是说，如果我们在做这个效果的时候呢，尽量不要连续做很多的这样的效果，因为如果你一直连续做效果的话，其实会蛮占电脑的这个记忆体的资源，会让你的待会在执行的效能上呢，跑起来会越跑越慢哈。好的，那我们现在呢pitch 的效果已经做好了，我们来听听看。也是父母的义务，原本应该是双方共同行使负担的。日前居住在高雄的柯姓小姐，曾在几年前，大家很明显的一定能够感受到，调了 pitch 之后呢，她的声音就变得比较像小朋友一点这样子哈，很可爱的一个样子哈。好，那这个就是在我们这次要介绍的一个strange 跟 pitch。好，那我们最后呢再帮大家介绍另外一个效果。那另外一个效果呢，其实就是在这个 modulation 里面的一个flanger 哈。那 flanger 呢可以做出一个很有趣的效果，那这个效果听起来有点像外太空人，那特别是我们在接下来的某一些这个教学单元主题里头，是跟这个太空船啊、太空人啊是有点点关系的哦。男子产下1名子女，而在今年双方分开后，双方因监护权的关系谈容不成而对簿公堂。对此事件，柯小姐表示，本以为这段关系可以让2人走上红毯。好，这边有些不同的参数值，让大家呢自己去发挥去调整。你可以发现呢，好像我们这个讲话的声音会有一点点呢，感觉像是带着有一种电波杂讯的感觉，对不对？哈，那如果你把它调得很明显的话，就会觉得这个人讲话好像闷在水里头，或者是从外太空来的，讲话有一种那种带着电磁波的感觉。哈，好，那这个呢就是在今天声音效果里面最后要帮大家介绍的镶嵌效果 flanger。那这个部分呢，其实呢就是帮大家提供了一些有趣的声音效果上的一个参考使用，希望各位大家在学完之后呢，能够让你们的整个效果能够更添一些有趣的色彩。